欢迎来到小哥播报，看得闹更看门道。在美国独盟美职棒协会胡国码头犬队梁代刚，近两日的比赛击出三支安打，七日的比赛击出一垒安打，更是终结了连续六场比赛21打数没有出现安打，打击率一路从2.07%降到1.54%的窘境。八日的比赛，梁代刚更实现了上垒率100%，四个打席击出两支安打，加上两次保送，可以看到梁代刚挥棒前预备姿势又调整了。与美后追开始是每次击球前的高台腿时长差不多，到取消高抬腿，现在则是改回高抬腿，但配合投手的节奏调整抬腿的滞空时间。梁代刚咬中这颗外角变速球，行程差点穿出中左外空档落地深远飞球安打。梁代刚还是想冲二垒一拼长打，但中外野手 Javian Williams 传得够准，梁代刚还差一大截才到二垒，即使反应用另外一脚滑垒也来不及。2022年6月8日，大联盟海盗队打者张玉成先发担任一垒手打第八棒，三局上迎来第一次守备机会，打者 Jonathan Scope 击出三垒侧滚地球，三垒手 Cabrian Hayes 传给一垒手张玉成完成刺杀出局。三局下第一打席，老虎先发投手是 Alex Faddle， 张玉成积极出棒抓第一球打，中间比腰带稍高速球插棒被捕，不过以这球 91.2 迈的速度只下坠14寸，水平位也有11寸，又塞在高位置，尾劲不错，确实不是这么好攻击，偏外角滑球选掉，外角低位置滑球追不到下坠尾劲，挥棒落空，偏外角滑球再选掉一颗，如果这边的连续三颗滑球放在击出，可能张玉成都会出棒，估计投捕的配球策略也是这样想的，但被选掉两颗，再一颗明显偏高滑球选掉，这颗内角大腿高的速球虽然拉太快击出界外，但应该是近期张玉成咬中最强劲的球之一，这是5月20日的比赛，张玉成对滑球也拉太快出界，击球速速来到102迈，本场这球的击速应该也差不多，击球仰角则有更好的趋势，有这种击球感是好现象。So highly of Montreal as a place to live and play and as a sports town.这颗中间偏内角比腰带稍高的速球，张玉成出棒稍微慢了，球的横穿尾劲也闪掉了棒子的甜蜜点，击球速速只有81.3迈，行程不是太营养的中外野飞球，但中外野手 Des Cameron 守的比较深，所以赶不上来接杀，落地形成一垒安打，张玉成成功打正连续两场比赛敲安。根据 Statcast， 昨天那支有3.40%的几率形成安打，本场这球只有30%几率，张玉成状况渐佳，能把球打进场内本来就会有希望，有了这支安打，张玉成的上垒率终于突破10%，来到1.25%。四局上的守备机会 ，Cody Clemens 打向一垒边线的滚地球，直接找到张玉成的手套。五局上还有一个守备机会 ，Jonathan Scope 击出内野高飞球，张玉成赶上来接杀出局。五局下第二打席，投手 Alex Faddle 偏外侧滑球选掉，这颗外角偏低滑球跟第一打席一样，想抓打但追不到尾劲挥空，投手前脚没踩稳，明显偏外角速球坏球。Not just because the young guys are playing, but...这个打席又有一颗内角大腿高位置滑球咬得扎实强劲，一样拉太快出界，希望这种击球感在一两场比赛可以落实成强劲的长打，这颗近红中速球可能受速差影响没把握好比较可惜，外角偏低速球漂亮选掉，再一颗外角偏低滑球也是选得轻松，选得很舒服，以至于忘了自己已经被保送了，经主审提醒了一下，张玉成才开始准备上一垒，张玉成这场比赛的本垒板几率有目视可见的进步，击球感也增温，下一个打席被代打换下下场。